到你啲手仔揈下好啊，好好啊！蝴蝶會叫，你學會嗎？還是怕你沒法跟健談？人石會爆，你也學會嗎？哭一聲不發似是個笨蛋，而自有我，算默契嗎？大膽識穿你眼神如嬌妻的想法，捕捉令你兩咬牙，期待你眨眼。如果必須修飾嘴邊的想法，讓你太健康。如果必須精一身的尖刺，如果溝通似心理學，想解釋心中湧的感覺，你讓手指嘴巴很剛，但你擁有大笨蛋的我。情緒接近你嗎？誰話你軟弱到太麻煩？殘酷世界也接近你。